想象一下，进入这样的一家餐厅，你能立刻感受到它的与众不同。这家餐厅并没有传统意义上的调酒师、咖啡师或茶艺师，而是只有一位特殊的员工——智能机器手臂。它可不仅仅是调制基本的酒、咖啡或茶，它还能酿造出刚好酝酿、芳香四溢的红酒，制作出奶泡细腻、咖啡味浓烈的拿铁，泡出一壶恰到好处的茉莉花茶。这里的每一滴酒、每一口咖啡和每一壶茶都能反映出你的个性。只要告诉智能机器手臂你的喜好，它便能为你调制出专属于你的风味。无论是酒的纯度、咖啡的浓郁，还是茶的淡雅，都能完美呈现，只为满足你每一个微小的需求。